脑回路正常的人没一个修得好这个故障，包括我在内。我一开始修它的时候换错了2个电脑板，不信你看到最后。首先故障现象呢，无法启动，马达是有的，然后用解码器读故障码，读不到发动机系统，扫不出来。然后其他系统呢都报这个与 PCM， 也就是发动机电脑失去通讯。那这个时候很简单了，它不是无通讯吗？我们测总线电压呀。好，我测给你看，看它的总线电压是多少。首先是6号。看高，看高只有2.3伏，这个明显就不对了。然后看低呢，只有2.2伏，加起来才4.5，那有问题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太简单了，对不对？发动机电脑自己无通讯，其他电脑说和它失去通讯，我们直接拔它的插头，把插头全部拔完。好，现在拿出来，我们拿到里面再测一下电压是多少。好，现在发动机电脑呢在我这儿，然后我们再测一下它的电压是多少。先看一下6号看高2.6，现在这个就正常了。然后看低2.4，相加等于5伏，那没问题了呀，直接换发动机电脑，对不对？我当时就是这么想的，结果换错了2块还没好。最后我们查出来的问题，居然是这个1G阿尔法坏了。那到底为什么它坏了会影响总线的电压呢？不要急，先把视频点赞收藏，我把电脑板的插头插回去再告诉你们。其实呢，这是小日子过得不错的日系车独有的设计。它发动机上所有的传感器5伏电源都是和发动机电脑内部的一个 CPU 共用的，不像其他车型呢有一个单独的5伏电源芯片给传感器。所以说它这种设计会导致什么情况呢？任何一个传感器只要电源出了问题，都会同步呢影响到发动机电脑，把它的电源拉低或者拉高，导致呢电脑无法通讯。如果你也遇到这种情况，检修方法还是比较简单的。首先呢，我们直接把万用表接在一个传感器的电源线上，然后去拔其他传感器。那我们先把这个空流给拔了，拔了之后电压依旧是0伏。接着呢，这个1G阿尔法里面还有一个位置传感器，我们把它拔掉。拔了之后，我明显听到节气门自检的声音。然后由于我没有拔水温传感器的插头，所以现在呢它是根据水温来反映电压的2.2伏。如果拔了就是5伏，说明呢已经恢复正常。我们到里面启动试一下。学会的别忘了点个关注。